朋友们，你看这人生在世哈，有的人他是累死累活，咸菜夹馍；有的人他是吊儿郎当，吃肉喝汤；也有的人呀是白天干夜里干，出大力流大汗，吃的是粗茶淡饭，穿的是破衣烂衫；还有的人呀是东家的玩西家的传，小麻将一打他刁活不干，照样活的是阳光灿烂。这就是小鸡儿不尿尿，各有各的道，谁也别把谁说，谁也别把谁笑。你看这土狗吃饭全靠钱，交警吃饭靠罚款，银行吃饭靠贷款，房东吃饭他靠资产，舞女吃饭全靠脸，领导吃饭靠笔杆，和尚吃饭靠化缘，医院吃饭他靠病残，这主播吃饭靠打赏，学校吃饭靠家长，工人吃饭靠上班，明星吃饭他靠人脉圈，小孩吃饭靠爹妈，清理河道的靠卖沙，屠夫靠的是把猪杀，茶馆靠的是杠上开花，物业吃饭靠业主，懒人吃饭他靠政府，这老公吃饭靠贤妻，足球吃饭靠脚踢，抖音吃饭他靠手机，娃哈哈吃饭靠凉水，巫婆吃饭靠红灰，富人吃饭靠经验，穷人吃饭他靠流汗，法院吃饭靠办案，律师吃饭靠狡辩，专家吃饭靠扯淡，调料全靠那葱姜蒜，阴阳吃饭靠死人，青楼吃饭靠女人，传销吃饭靠熟人，家政吃饭他靠仆人，农民辛苦没靠山，吃饭只能靠老天。对，啥？你问我靠啥？我累了靠椅子，困了靠床，饿了靠饭，捂住了我靠墙。这靠山山倒靠人人跑，我就只能自己靠自己。简称我靠，啥也不是，散会吧。